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耀，我们现在打一下副科的这个群魔挑战任务。那这边带大家来打木的，用的是奇遇老师来通关哦。那这一队帮我注意两个事情，第一件事情的话就是帮我带上两只银牙，因为第二关的话就是中毒 90%， 再外加 25% 盾，这个只要你的队伍没有防毒效果，打起来都会特别辛苦啊。我昨天用加加酒，今天凌晨啊用加加酒打的时候也有跟大家提到过一次了。再来就是龙科也要帮我带一个可以挡死的红色手套，那红色手套我会建议大家带一个比较好绿珠的形状，因为王冠还有30颗火要处理。好，那这边是我的队伍跟龙科配置，如果你有疑惑没看清楚可以按暂停稍微看一下，剩下我们就边打边讲解。好，来第一关。好，第一关他一定会给你 10C 的满版，但是我们先不要去转到 10C， 我们先把浮石多消一点，我们需要让龙脉仪蓄能，所以这边我们不要一开始就去转到 10C 带走对面。好，来接着我们有转到一次满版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偷回合。好，等到他打你要死掉那一回合我们再进攻。他是越扣越强，初始是扣 25， 再来 50,75， 最后才是 100， 所以这边可以偷到4回合哦。好，那我们也借由这个机会让奇遇老师进到一个亢奋状态。好，来接着这一下打过来就是 75% 了。好，那这一回合我们就直接全力去转到 10C。哦，他一定会给你 10C， 加上说奇遇老师转租时间其实很长，所以这边我们就是不要紧张，慢慢去把 10C 转到就可以了。好，来这边带过去，有转到就带得过去了齁。好，来第二关。好，第二关这边就是我刚讲的中毒的部分，那第一回合我们就直接抓着角色猪，然后随便转一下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就直接把龙科打开。那很刚好啦，奇遇老师的龙科还有一个随机人族减 CD 的效果，那也借由这一个减 CD 可以赶快让银牙跳起来挡死齁。好，那龙科这边开下去的话，虽然只要到7000分就可以有一个挡死效果，但我建议大家场上可以多留一点光珠啊，因为你龙科开下去场上是没有新的嘛，那对面中毒 90% 你一样要回血，如果你没回血还是会被毒死哦。来第二回合这边我们就直接开银牙，那注意银牙主动技是水起手，它才有一个挡死效果。那如果你龙科转完场上一颗水都没有怎么办，就直接角色猪抓下来也是 OK 哦。好，那这边就直接水起手哦，要记得回血哦，因为这边如果没回血毒死哦，就直接毒死了。好，那你可能会想说，哇，尴尬了，另一只银牙还没跳起来怎么办？他会刚好差一，我们就直接把 King 开下去。好，那银牙就跳起来了。好，一样就继续水起手。好，那最后的话，我们就是奇遇老师角色猪抓着，然后直接正常转。好，来这边就直接带过去没问题。好，来接着二血的部分，这边我们就开奇遇老师直接去无视无数哦，奇遇老师不会进到疲惫状态，所以就直接轰过去。好，那之前也有观众问到啦，这个疲惫状态到底怎么样哦，奇遇老师才不会进入。有时候还是会看到奇遇老师有负面头像状态啊，那个是怎么回事哦？其实奇遇老师不会进到疲惫状态是针对攻击的部分哦，例如敌技是三回合内哦，我方攻击力减至零，这种疲惫状态奇遇老师就可以挡下来。但是如果是我方回复力减到零的话，这个不算是疲惫，他就只是把回复归零这样子而已，奇遇老师头像就会有负面状态哦，这个大家再自己稍微留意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来接着这一关角色猪抓着，把全版先涂过一次，问号先解掉。好，那解掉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正常转，不要消到水跟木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至于 8C 的部分啊，那个奇遇老师角色猪抓者有手消到的话，就有一个加 3C 的作用哦，只要你曾经拥有过杰诺斯就可以。好，这边居然更新，好，那就再一次齁，这边换成不要消到水。好，OK， 来这边就直接锤过去。好，来接着第四关。
好来，第四关这边一样，奇遇老师角色猪抓着，先把全板涂过一次，然后去把全部的火手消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OK， 来这边带过去。来第五关，好来第五关这边这个符石是什么呢？它叫做荆棘符石哦，碰到你一样是会扣血，但是是可以继续转的哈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是利用奇遇老师不会进到疲惫这个状态，我、哦、让他去多打一下。哦，你可以发现我没有什么意愿要处理那个荆棘符石哦，因为这边的话我们主要就是让他去多打一下这样子而已。好，那你如果会扣血的话，要注意看你扣了多少。我们记得回个血，不要让对面打过来会死掉就好。好，那荆棘符石越来越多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开一只奇遇老师，直接把它整板移掉。好，那一样就是多打一下。好，就是让奇遇老师去多打一下就对了哈。好来，接着这边又会重新来过一次，我们就一样。好，那你看到剩下两下的时候，或者是你觉得有办法一波带走，我们就直接再整板移掉一次，然后再直接转。OK， 好来，接着二血这边是要附上五个，十个啦，十个荔枝印记，那它会附在火珠上面。你消一颗火是累积两个印记，所以我们要消五颗火。那第一回合印记还没有附上，所以这边我们要先一回合送给他。那这两回合帮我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让场上的攻击珠尽量多一点点哦，攻击珠也就是光珠。好，附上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去把这个印记消一消。好，然后注意攻击珠的部分，就让它可以多一点哦。好，来，接着这边，因为我们没有点燃它，所以我们必须把招式全下。但是注意左上角这个印记，不要把它挤掉，不然就 GG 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先开杰诺斯。好，然后我们开银牙。好，然后我们开 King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是奇遇老师角色猪起手，然后全力去转的哈。好 ，OK。好来，这边就是直接硬灌过去。好来，第六关，好，第六关是攻前盾。那因为我们刚有开 King 嘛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直接无视哦，然后不要去消到木珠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它这个轨迹问号只是前六颗会变问号啦，不过其实就算持续变问号也没有影响太多，因为奇遇老师本身就有一个走路量的效果、哦。好 ，OK。啊，就注意不要削到木就好了。好，来这边就直接无视过去，没问题。来，接着就来到王一，王一就是最讨厌的地方了哈。那这边就是要削30颗火珠啊。好，那这边第一回合我们先用奇遇老师做一个加 C 的动作，哦，就至少转个5，让它加到8，这样子就没事了。好，红绿灯就不用理它了哈。OK。好啊，这边又让你三回合不能消火，真的非常的讨厌呐。好，那这一回合的话，我们就用银牙，然后我们水珠起手。好，这样就有一个挡死的作用了。好，来，接着这一回合也是很关键，我们就直接去把龙科开下去。好，然后就直接全力去把火珠滤出来。那你如果可以开到挡死，也就是至少7000分的话，那当然是最好的哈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就专心滤火珠出来。好，来这边就再有一个挡死的作用。好，那这一回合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还是可以水珠起手去挡死一次哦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因为滤完，所以场上已经是没有水，我们就直接抓角色珠下来。好，来这边就直接挡死。好，那最后的部分呢，我们就是直接全力去转珠了哈。
那记得转到红绿灯，因为这边是需要回血的状况，如果没有回到血可能会 GG 哦。好 ,OK。那他这一个火珠是不会重新累积的，如果你这一回合没有带走的话，或者是你觉得转 8C 对你来说真的太困难，我们等一下就奇遇老师开着下去直接送给他就好了。好来，接着二血这边的话，他有一个减伤抗性，那就是直接靠杰诺斯去无视过去齁。好来，这边直接开杰诺斯。好，然后奇遇老师也开下去，因为敌技还有一个满板盾，然后我们把真伤全部吹下去。好，那注意哦，因为有满板盾，所以我们角色猪不要抓杰诺斯的，不要想说杰诺斯让他去多打一下或是干嘛拼看看，不要，我们就抓那个奇遇老师，因为对面还有满板盾，你不能把满板破坏掉哦。好啦，那以上这边的话就是奇遇老师过这个墓的挑战关卡，给各位做一个参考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会啦，拜拜。